好些天都没有出过海了，今天就打算开着小船出去放点瓜。那现在出发了。前几天在那个评论区里面看到有一位网友，他说他23号生日，然后在这里我就先祝他今天生日快乐。那现在出发了，希望有好的收获。现在已经来到小船这里了，那小船还跟那大船绑在一起。 这带网也应该有700-800米长在里面，那就拿这带去吧。好，现在准备出发了。现在已经到达港口这里了，对面就是大海了，一望无际的大海就是在对面。祝这位网友今天生日快乐，希望他生日玩得开心。 好，现在去抓鱼了。现在外面的风浪特别的大，我就不出海抓了，在港里面抓就行了。因为这个船太小了，没办法出那个海里面。看港口这里的水特别的急，那船都开不上去，慢慢给它开。现在把这个网也给它系上这个浮泡，在水里面也比较容易找这个网。现在系好了，就开始出发，希望有好的收获。 好了，现在开始下网了。这个网长度是有700-800米长吧。这样子的话，抓的货更多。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铁船呐，它这已经在这里搁浅很久。还有这些是以前是养鱼的，我就包到它这里，因为它这里的水比较深。还有它这些鱼台，长期在这里，可能很多鱼在这里玩水。 从那边一直包到铁船这边。那现在已经船把它停下来，过了1个小时后再去收吧，因为刚放下来那个鱼可能很多都躲在里面，还不跑出来哦，所以先等1个小时再过去收。好了，现在等到现在也是有1个小时过了，现在开始收网了。 标中货啦！好了，现在开始拉网了。今天就不用开机了，因为这个港里面的水比较浅一点，要人力可以拉过去了。哦，到现在没看到1个鱼啊！哇，水母，我以为是一条什么鱼呢？这种是特别养的。哦，拉了有100米左右，现在看不到鱼了。 哦，上货了，上货了！看这里，看那里，前面那里，前面那里有条那个石斑了。好，把它抓紧拉过来。哦，哈哈，差点给它跑了。啊，这个是石斑啊，这种就是野生石斑，它的斑点就是跟养殖的不一样。哎呦，一条收获不错。哎呦，前面那里有什么拽手的了？哦，已经看到了，那什么鱼了？拿见看见。 看那里，前面那里，哦，也是石斑的，哦，今天收不错，哇，可以啊，哇，把它解出来一下吧，这种也是野生石斑，产业都很浅，这可能下网的时候就缠住了，好，把它养回去，继续拉，这捣乱了。 要是接着拉它顺的话，比较好拉一点。如果要是停下来的话，它就非常的吃力。是一条青鳃鱼的。好，撒网就是怕卡到这些障碍物，拉也非常吃力。 哇，不错，可以啊！看看前面那里，哇，他想挣脱了。这个活力十足啊！啊，把它拉上来看一下。哇，金骨鱼的一对，好像是一对来的。哦，哇，给掏脱一只了，可惜哦。看这个金骨鱼，
好，继续拉看一下。那风太大也不好拉，结果呢给它逃掉了。现在那个网还剩1/3，就拉完了。刚才逃那条比这条还大了。今天的风特别大，拿着网有点辛苦。哇，那边看到一条，有货了！哇，可以哦。这个也是野生石斑的啊，踩掉的痕迹，把它解掉一下。喂，好，下吧。这什么东西的？哇，是一块生蚝，属于什么鱼了？这生蚝，搞烧烤的那种大那种，这也可以拿回去了。啊，这个网也收完了。哎，没办法了，今天最可惜的是逃了那一条金骨鱼，这个网鱼现在就下不了了，要开回家整理一下才能办。现在就回去了，回去还要把这个网整理一下。现在网已经收完了，来看看今天收获一下。诶，那条青菜鱼都逃掉喽，3条石斑鱼，1条这个尖骨鱼。这种尖骨鱼肉质非常的嫩，也非常的香。那现在就回去了。今天收获也是一般吧，抓了1条青菜鱼也给逃掉。那现在回去了。那现在那个鱼也回到港，给老婆拿去卖了。我再把这些网整理一下，下次才能放。那现在该忙的忙完了，那网也整理好了。不知道老婆卖那个鱼卖完了没有？那鱼估计能卖到100来块钱吧。今天唯独最能犒劳自己的是这个生蚝，就拿着回去吃了。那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网友在下方留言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我回去了。